我录影哦。啊！你们快点封印好不好？因为我很晕，所以我等一下可能会吐，所以是。那你为什么要这样折磨自己？我觉得很想玩。我一点都不快晕，等一下就可以帮我录影，因为我担心我三秒钟。你想要录影哦？你想要捕捉吐的瞬间吗？对，有点想。那如果喷到我们怎么办？对啊，我们消费你们，我们牺牲呢。我就怕。然后就是做出来。你进来之后知道了。好。怎么反正知道了。对，知道你不麻烦。要不要讲不清楚？就可不可以？我有点爱哭。这个吧。你当然吃鸡的，不是鸡的跟我讲，我一定要你吐出来的。做那样，不是啊，不是刚不是有那种前途很丑吗？还好吧，想说可以再动几轮那把。这么长会很干啊？有一点。长得很干，干嘞。有一点啊，你们讲个好，你们讲个笑话好了。那你可以先站。哎，他帮我做手康了，记得帮。我现在是很想。坐你旁边，他从上面这样，好巧，好鸡啊！这是原位重现的你们两个，真的，喉咙有点痛，他的喉咙超痛的，对啊，他等什么的人吗？暂停了，他好干哦。